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 我是 Dan. 去年1月, 全员没有与JYP娱乐续约, 宣布各自单飞, 但是团体不解散的卡 7 成员们将要以完全体回归了。根据媒体报道，目前卡 7 新曲的录音制作已进入了最后的准备阶段，将在5月份一个都不少的7人完全体回归。 而在这个消息报道之后，成员Pembe也在自己的 Twitter 留下了数字7，而让很多粉丝们都感动了。其实大家也知道，真的有很多团体在合约到期后都是宣布团体不会解散，但事实上，因为成员们的所属公司都不一样，所以全员重聚出专辑真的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但是卡 7 成员们在离开JYP娱乐后，虽然7个人的所属公司都不一样，但是马上就推出了单曲 Encore， 然后现在又有了5月份完全体回归的消息，这真的是给了 K-pop idol 们合约到期后的最佳模范。 也再次证明了成员们之间的团魂。哇，这个竟然可以，太惊讶了，太好了！这个例子成功的话，应该也能影响到其他前欧贝爱豆们吧。成员7个人，7个所属公司，但是能出专辑，真的大方。在回归新闻报道后，所属公司的职员马上就在 IG 发文了，大家都在应援卡7的活动。哇，成员们的感情真的很好啊！大家想一想，在我们现实生活上，你要找7个朋友一起计划去旅游，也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但是卡7七个人是7个所属公司，个人行程都很忙，也能这样出专辑，这真的只有一个理由。 粉丝希望卡7创造的这个奇迹能够成为K-pop idol们合约到期后的成功先例。 下个消息是 ，Cube 娱乐创办人成立新公司后推出的首组女团HYSHU，在出道不到1年的时间宣布解散了。昨天HYSHU的所属公司在广咖宣布，公司与所属艺人们透过长时间的讨论，决定解散团体了。对一直以来喜爱、珍惜HYSHU的粉丝们表示歉意跟感谢，希望大家能持续关注并支持成员们以后的活动。女团的话应该要看长久一点的，好可惜。第一张专辑投资了很多，为什么突然？再怎么样做了一个组合的话，最起码要投资3年吧，要不然为什么要他们练习好几年呢？其实，在孩子们年纪还小的时候， 放他们走，或许也是好事。对于HYSHU的解散，大家觉得怎么样呢？ 昨天，一位韩国网友在论坛上传了要做做看 Wonder Girls 1集的人的贴文，收到了1000多条留言，获得了非常多网友们的关注。这位网友表示 ，Wonder Girls Yubin Sunae Sohee Yeon Sunmi Heading Twice Jiho Zui Momo Cheon Sana Taehyun Mina Chongyeon Nayeon 以及 Yuna Lia Yujin Cheryeong Yeji。在这3组 JYP 娱乐女团中，如果本命都一致的话，就表示两个人的取向会非常相似。 也就是说，我在各团的本命是 Sohee 子玉言姬。如果也有人跟我一致的话，就是跟我任何事的取向都非常相似的意思。所以大家是哪3位呢？好的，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拜拜。